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咱们吃9宫格。先吃个这个粉贝，现在这个我看大家都吃，挺火的。这我提前洗好了，吃的时候应该先洗一下，里边有疝嘛。妈，这下头80位了。
虾拼盘。先来一只红萝，生空就来了。这个好。哦。还是黑虎虾，啊不。哦。这个最好吃。这是什么虾？第一次吃，全是籽的。这熟了。
Hello， 开场还是红烧虾，红烧虾有点化大了，可以。怎么样？有没有食欲？
今天咱们来吃虾的拼盘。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生呛虾的拼盘。先来一只红果，这昨天那一盒就剩这一个。妈妈，这个塞有沙子，看，有的赶上哪个会有沙子的。一把拽掉。
这是背面放的那个葱姜柠檬。妈，新方法，好吃。今天这个汁儿调挺好，还有虎虾，这里边都是放的柠檬、蒜，还有那个香菜根儿。我吃的柠檬是后放的，为了录视频摆盘好看放的。哇！这个小虾太咸了，我拨好了盐。哇！拜拜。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海鲜拼盘，先吃咱家自己种的大樱桃。看，好吃的樱桃是可以掰开的。特别脆爽。好几天没吃海螺了。上面放那辣酱，
抹的都是黄。哇！今天买的螃蟹是真不错，看，全是黄，猪大黄好吃。老足了。来一个小八爪，这样小的特别嫩，它里边那黄我吃不了。这是在我们市场买的三文鱼，感觉一般般吧。哎妈，买辣根太多，泪流满面，买辣的我。还行。这块全是辣根儿，哎呀妈！就让孩儿他爸给我调个根儿，看来找我报仇得是。Hello， 咱家答应上好了，所以我必须那个做个小广告。
这是美枣，它的品种叫美枣啊。刚才手套忘戴上，这面就我刷了点那辣椒油。妈，有啥了？有啥？我清点肉啊。哇，这个头子都能值50块钱。老长时间没录了，说实话，我都不怎么会吃。这个虾挺好的，甜滋滋的，没有什么其他的腥味。鲍鱼，像我这样一边吃硬汤一边吃海鲜，你们最好不要学。肠胃不好的人会坏肚子啊。